喂，干什么？你在化妆啊？我刚化完妆，对啊对啊我刚看书。啊？看书挺好的啊，可是宝贝，你既然化了妆，我们要不要出去玩呢？难得你化了这么好看的妆你，喊我什么？我喊你宝贝呀。怎么了吗？你不喜欢我这样喊你吗？好恶心，我觉得你别这样喊好不？我只是觉得这样喊你比较亲切。你今天不剪视频啊？还有被你发现了，其实我是在偷懒啦，不过我也不能一直都在工作嘛，你为什偶尔也需要么讲话这么慢放松一下。啊？你说什么？我没听见。我说你平时还喜欢做什么呀？我想多了解一下你。你喜欢看电影吗？或者听音乐之类的？你失眠了料理吗？宝贝，我没有失眠啦。你是不是想问我失眠了会怎么做料理？哈哈，其实我失眠的时候你，说什么？我可能会做一些简单又美味的食物，比如三你把摄像明治啊头打开、一沙下，我拉啊看一下你现在粥啊状态是，不是正常这的样不会太油一个状态？腻，也你把不会摄像头太麻烦。开一下。可是我现在在化妆呢，你就先忍忍吧，等我化完妆了再给你看我摄像头，忍不住了，好不好我？忍不住了。啊，宝贝，忍不住你忍不住什么了啊？是想我了吗？还是有什么事情想跟我说呢？我想听听你的声音，你能给我打个电话吗？我们现在不是真的打电话吗？